网络热门视频鉴定，哎呦，又是这个，先看内容。养花只浇水，不出半年就枯萎。谁说的？养花只浇水，不出半年就枯萎了？啊，外边野生的那些花，我们也光浇水，没打过药，没施过肥，也没见枯萎啊，还半年咋的了？就冬天了以后就冬眠了，它肯定枯萎啊，但第二年它还长啊。想要养好花，先懂花儿想吃啥。花儿想吃啥？花呢是吃阳光，还有水、无机盐，就这三，主要是这三大类东西。当然了，如果说盆栽的话呢，你要考虑土壤，时间长了以后要怎么长，是吧？会有一些个腐殖质啊、氨基酸啊等等一系列的啊。啊，金子兰喂个鸡蛋水，叶片肥厚，长得快。你这个编的不，你这个编的不溜，你应该说君子兰给个鸡蛋水，叶片肥厚，开花美。你看多溜啊！哎，你见谁们家养这个君子兰用鸡蛋的？哪个老师教的？小学老师吗？金钱树喝啤酒，又高又大，绿油油。君子金钱树喝啤酒咋的了？瘾大吗？他老是啊，你见谁们家这个用啤酒养花的呀？还喝啤酒？你这个编的也不行，你应该是金钱树喝啤酒，哎，长得准比我还丑。富贵竹喝了白酒，一节更比一节高。好呀，你这个还给竹子喝白酒，什么道理？还得喝那种内部特供酒吗？喝台子五粮液还是什么牌子的酒？你先说，西凤汾酒还喝什么牌子啊？他耗什么酒啊？植物就植物，植物他怎么会喝酒呢？哪个植物喝酒啊？我绿萝爱喝黄豆汤，翠园健壮绕房梁。哎，这个编的很溜。但是呢，我跟大家所说啊，黄有很多花友也问我，老花一黄豆泡的水能不能浇花？泡的水能浇，它没什么影响，又泡不出来啥。但是呢，你如果说想要正儿八经的想要用黄豆做肥料的话，你去榨油的那种地方，你买它的油渣子，然后用它水自然发酵，自然沤沤个大半年，就是基本上不臭了，不冒泡了。那个水用来浇花确实好。你黄豆泡了水直接浇，咋的了？没有科学道理哈，植物。不会植物根本就不会吸收这玩意儿，而且你就泡个水它也没有什么营养，你放心吧啊。虎皮兰加点盐，开花不再难。哟，这个编的挺溜啊，虎皮兰加点盐，开花不再难，编的很溜，咋的？腌咸菜还倒那么些？哪个老师教的？你都吃过黄瓜吧？你用点盐一码，是不是嗖嗖的出水都蔫不拉几的？植物也这个道理，你倒盐试试吧。你咋不给他喝红牛呢？我再教你一下，你怎么编。你这么编，哎，你比方说绿萝花喝可乐是吧，哎，比方说这个发财树喝雪碧红牛，哎，或者说过期的壮阳药不要扔，哎，你还把过期的六味地黄丸子也你给它整上。吊兰爱喝白糖水，醋花醋根不枯萎。这啥意思你啊？那整点白糖咋的了？甜蜜蜜吗？谢尔兰，谢尔兰牙不好还是小孩啊？不给吃糖就哭啊？那哪有这种道理啊？我就发现一个什么事，你正儿八经教给他养花，他觉得嘿好枯燥好难。你给他扯点别的，你说哎呦，我的这个秋海棠喝了我昨天晚上的鸡蛋面以后，嗖嗖的长得快，他就有人看。还有一个，我干了这么多年自媒体哈，我就有什么说什么。我教了这么多年养花，我最高的一个视频播放量好像才200多一点。哎，我去，我前天晚上还是大前天晚上，我发了一个关于我房贷的那个事，将近300万的播放。我发现啊，在这个网络上哈、啊，你跟他，你得傻，你得，哎呀，不知道咋说了。我发现就是那种哎，不好好说话的那个，还反倒就行。你像我这种正儿八经的给你讲点事就不行。伤心了，我老怀疑，养花就这一白了。